级汽车。热闹的汽车节。朋友们，明天就是一年一度的汽车节了，大家都会来参加。我的蛋糕已经准备好了，你们呢？放心吧，雪莉，我的汽车壁画已经完成了，我们的汽车模型也拼好了。这些鲜花要摆在哪里？这里，这里。雷克警长，谢谢你来帮我们。别客气。哇，你们把这儿布置得真漂亮。嘿嘿，今年的汽车节一定会特别精彩。我们都好期待呢。走吧，我们先回家吧，明天再来。哇！怎么了？雷克警长，你看，有人破坏了我们的会场。别着急，我马上去调查。会是谁干的呢？当然是我啦！你们居然想举办汽车节，这可是我最讨厌的节日。机械车，去把汽车节的一切都摧毁！不许动，举起手来。你举手干什么？给我继续破坏！不行，我必须马上阻止他。雷克警长，发生了什么事？有辆机械车正在破坏汽车节，快，我需要升级。没问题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超雷达警车雷克，超级汽车出动，我们也来帮忙。在那儿，追呀追，嘀咕嘀咕向前冲，冲冲冲，快躲开，石头石头飞过来，挡住啦，别想跑，紧紧跟在你身后，任何危险都不怕，超级汽车不后退，追呀追，嘀咕嘀咕继续追，加油加油，转个弯，目标消失不见了，去哪了？别担心，雷达灯光闪呀闪，目标目标被找到，一张大网抓住你，太好啦！我们的汽车节还能继续吗？当然可以，我们来帮忙啦。真漂亮，尝一尝蛋糕面包味道香，好香呀，听一听大家一起来帮忙，一块一块拼起来，多么珍贵的纪念。扫一扫垃圾灰尘，全扫光，全扫光，喷一喷小花小草太搞笑，哈哈哈，跳起来跟上同一个节拍，许下同一个心愿，永远都是好朋友。汽车节真是太热闹啦！是呀，我本来还以为要办不成了呢。超级汽车是不会让这样的事情发生的，相信我们会一直守护大家。真假洒水车。啦啦啦啦啦！嘿，秃噜爷爷，早上好呀！您又在给小花浇水了。没错，这可是我的工作。那您继续忙吧，我要去巡逻了。再见，雷克警长。呼噜爷爷什么时候跑到我的前面了？嘿，呼噜爷爷。
骷髅爷爷变得好奇怪呀、啊！怎么回事？我的泡泡洒水车太厉害了，这次看你们超级汽车怎么办。雷克警长，发生什么事了？请帮我联系呼噜爷爷，让他别再喷泡泡了。开心虎，快看看怎么回事。嗯，哦，怎么有两个呼噜爷爷？你们在叫我吗？看来喷泡泡的洒水车是假的。嗯，要赶紧抓住它。嗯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超雷达警车雷克，飞天救护车安琪，螺旋洒水车呼噜噜，超级汽车出动。泡泡水花呀花，汽车能转圈圈，一不小心摔一跤。哎呦，别担心，我来了，泡泡都冲干净，哗啦哗啦下雨了。救护车飞呀飞，受伤了别害怕，哇呜哇呜我来了。谢谢你，泡泡车别想跑，开雷达照啊照，一无底无找到了。站住，别跑，加量发射。不好，我的雷达撞坏了。没关系，我来帮忙寻找。我来清理泡泡。飞呀飞，飞呀飞，左转转右看看，泡泡车躲在大树下。嗯，怎么不见了？飞呀飞，飞呀飞，左找找右找找，泡泡车冒出小泡泡。被我发现了。洒水车哗啦啦，洒水枪会旋转，挡住所有大太棒了。车别想跑，加速度追啊追，瞄准目标抓住你。任务完成。嗯，这次先放过你们。既然你这么喜欢喷泡泡，那就去给我们洗车吧。农田危机。猪伯伯，猪伯伯，猪伯伯，一定是收割机哈维。果然是你。那是什么？好像是会飞的汽车。啊，他们在往农田里撒什么东西？快看，那片农田枯萎了。不好，他们在破坏农田。快住手！毒气的效果真不错，我发明的飞天车果然厉害。嘿嘿嘿嘿，来吧，往农田里多喷一点，让所有的农田都枯萎吧。哈哈哈。哎呀，毒气越来越多了。
别担心，我来想办法。呼叫指挥中心。阿文，是你需要帮助吗？没错，有几辆飞天车正在破坏农田，我需要支援。没问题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飞天救护车安琪，跳跳出租车妮娜，全能收割机哈维，超级汽车出动。不好，所有的农田都被毒蝎包围了，我先去抢救粮食和蔬菜了。甩呀甩，到的爱的全部都采摘，收割完毕，干得漂亮。危险的毒气飘呀飘，小心，一点一点慢慢的下降。闪亮的光波照呀照，这边那边毒气消失了。该我出场了，向上跳。谢谢你们救了我的农田。不客气，猪伯伯。哎呀，不好！你们再也不能破坏我的农田了。